范闲听了林婉儿一席话，深入了沉思中，世事难料，变幻莫测。相公，我想一定是你太过执着了。范闲的执着之处在于他对任何事都想要精心准备，因为他要确保方方面面，要照顾方方面面的人。可谁能把所有人都照顾到呢？生而为人，说话做事总有疏忽和错漏的时候，而范闲所为更是牵扯无数的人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他怎么可能照顾到所有人呢？可是他却执着。是啊，还是太过执着了。范闲轻叹一声，忽地笑了。执着未尝不是一件好事，可那也要就事论事。海棠朵朵对他可谓真心真意，而他却如此执着地坚持自己的那些所谓的万无一失，让海棠朵朵忧心忡忡。这样的执着难道不就是渣吗？相公，你找海棠姑娘吧，我相信你不是有意这样伤害她的，我也相信海棠姑娘会理解你的苦衷的。林婉儿睁着大眼看着范闲，甚是认真地说道。范闲一听之下有些失神，不由诧异，我是说真的，海棠姑娘为了你，为我做的这些，我都看在眼里，她能这样对你，足以说明她对你的好。我虽然是你的妻子，但我也不能让你不接受别人对你的好。海棠姑娘真的很好。林婉儿并不是喜欢咬文嚼字的人，她更喜欢把话说得很明白，知书达理。落落大方的她从来不会对任何人产生嫉妒，更不会因为别人对范闲好而让她心里难受。她更想看到的是范闲能够因为这些人的存在而变得高兴和快乐，她更想看到范闲能够因为这些人的帮助而完成她一直想要完成的事。尽管在这途中会遇到很多艰难险阻，可是在这些人的帮助下，她相信范闲能够化险为夷。她的脸上不带任何掩饰，满满都是诚意，这是她的真心话。范闲听罢忽地觉得感动，可是他知道他不能感动，因为感动只是一种情绪，不是一种感情。他会感谢林婉儿的理解，也会因此而更加爱她，但他不能因为这种感动而让自己更爱她。谢谢娘子。范闲将她拥入怀中，感受着她身上的香味，一时间好似回到了初次相遇的时候，那是在庆庙之中，在供桌下面。当范闲第一眼看到他的，心里的喜欢就变成了手足无措的言语吞吐，这是一种自然反应。真正的喜欢是不需要理由的，真正的爱也是不需要感动的，真正的爱情是在时间的酝酿下越来越醉人的。此时此刻，范闲才发觉自己有多爱怀里的这个姑娘，因为此刻他的心里满满的被她占据。他在心中暗暗发誓，绝不会让林婉儿在往后的岁月里遭受任何伤害，哪怕一丝一毫也不可以。海棠朵朵坐在窗前望着月亮，她在想，是否还有人与她一样，也是这般的傻傻地看着月亮。以前她并不是一个喜欢观月的人，在她的潜意识里，月亮只是一个能够发光的标识，在夜里出没，一到天亮便轮到太阳。可此时他越发能体会那些诗词中月亮所代表的感情，他发觉他也变了，可是他并不知道为什么，只在不经意间，自己似乎就变成了另外一个人，一个多愁善感和容易胡思乱想的人。他不喜欢这样的自己，更不喜欢自己的胡思乱想。然而此刻他却心绪如麻。门开了，海棠朵朵下意识转头，却看到了范闲，于是他又装作若无其事地转过来，继续面朝黑夜。对不起。范闲进门后没有多余的话，他似乎知道自己做错了一件事儿，所以毫不犹豫地选择了道歉。或许他不是一个勇敢的人，可是他有自知之明，敢于承认自己犯下的错，尽管事后道歉似乎起不到任何作用。我不需要你的道歉。海棠朵朵背对着他，声音一下子显得冷漠，这才符合他的人设，高高在上的圣女，不接受任何人的道歉。可始终是我没做好，我不该瞒着你。范闲很低落，
说话时声音里带着一股对自己的不满。既然对方不需要自己的道歉，那就把这种歉意变成对自己的不满，这是另外一种道歉方式。现在说这些还有什么用？海棠朵朵此刻很矛盾，也很纠结。刚才那句我不需要你的道歉乃是他的真心话，可这一句现在说这些还有什么用，事实上并不是他的真正想说的。他原本想说没必要说这些，可是话到嘴边却变了样，话一出口有些后悔，想要收回却又来不及，一时间不由微微蹙眉。只不过背对着范闲，范闲看不到。圣女的脾性也很奇怪，范闲从未见过海棠朵朵生气，所以此刻他并不知道海棠朵朵是不是在生气。尽管此刻海棠朵朵所表现出的态度像极了生气，可是他知道海棠朵朵若是生气，当不会再跟自己一起返回南庆。他既然来了，那就说明他可能没有再生气，可他为什么又是这样的态度呢？范闲一时间觉得自己太难了。他自认自己的智商和情商都不算太低，可是要猜一个女人心中所想却不是他的拿手好戏。他猜不到海棠朵朵此刻心中到底在想什么，所以也就无法确定海棠朵朵此刻到底想要自己说什么，更不知道海棠朵朵是否能够明白自己诚心诚意的道歉。因为他的这句现在说这些还有什么用，就像是一道从天而降的天堑，一下子横亘在自己和他的中间。自己此刻无论说什么似乎都无法越过这道天堑。那我们换个话题。范闲决定放弃刚才的话题，此时此刻似乎没必要继续深究谁对谁错，而且海棠朵朵似乎也不愿意再谈论对错。我知道苦荷大师身在何处。片刻后，范闲呼的道。海棠朵朵顿时回头，略显婴儿肥的脸上一下子就来了兴趣，一双清澈的眸子里泛着盈盈目光，紧紧地看着范闲。在哪儿？海棠朵朵没有多余的言语，径直问道，声音也不再如刚才那般冷漠，有些激动和忐忑。正在前往儋州的路上，最多五日便能抵达。师父为何要去儋州？海棠朵朵一下子就愣住了。儋州乃是南庆的地盘，自己的师父可是北齐的国师，他为什么回去儋州？今日观战的人不少，除了北齐小皇帝暗中安排的那些人，叶流云也在。大宗师一战惊天动地，庆帝不可能视而不见，叶流云乃是最好的选派人，由他亲眼目睹这一战，可信度将极高。但也正是因为如此，所以这一战四顾剑和你师父必须选择两败俱伤，假戏真做。毕竟叶流云也是大宗师，要想骗过他的眼睛，那就必须假戏真做。当然这也体现出四顾剑和苦荷对范闲的信任。为什么？海棠朵朵不解其意，四顾剑和苦荷为什么会这么信任范闲？可当他的话音落下，他却想到了之前北境大战前他与自己师父的一番对话。那时候师父便说过和范闲定上京，师父对范闲的看重是不容置疑的。虽然他并不知道师父为什么这么看重范闲，可是由此可以看出师父对范闲的信任。如果是因为这样，那么今日之局似乎也能说得过去。为什么要去儋州？他想明白了第二个为什么，但却仍旧不明白第一个为什么，于是再度问道。儋州乃是庆国最大的港口，四顾剑来北齐前就派了十艘最大的海船伪装成商船停靠在儋州港。庆国有两个大宗师在陆地上，你师父和四顾剑几乎找不到完全安全的地方疗伤，可是在上海东一城的海船举世无双，叶流云就算有天大的本事也不可能找到他们的真正位置。范闲身为这场戏的总导演，自然要提前为四顾剑和苦荷想好退路。之前他原本打算让四顾剑和苦荷就在儋州休养，毕竟他第二次离开儋州的时候就曾在儋州布置过，比较起其他地方显得更为安全。可是思来想去，范闲还是觉得不妥。儋州虽然比较安全，但毕竟还是在陆地上，庆国有两个大宗师，而四顾剑和苦荷现在身受重伤，一旦被找到
根本不可能有生还的可能，所以他让云之兰去调动东夷城的海船，准备好一切物资，在儋州港等候。这也就是范闲没有告诉狼桃云之兰的下落的原因。那时候的云之兰其实已经把宁武儿藏在了北齐，然后赶往儋州了。我师父真的没事吗？海棠朵朵不确定地问道。苦荷大师修炼的心法本就奇特，只要给他些许时间，痊愈过来就不成问题。范闲有些歉意地应声，当一件事尚未发生的时候，你或许很难想象这件事带来的影响。范闲也一直以为只要按照自己的计划进行，那么这个局必定会天衣无缝，根本不需要任何人的任何担心，那些都是多余的。但是此刻范闲却隐隐有些不安，因为四顾剑和苦荷双双重伤，整个大陆上仅剩庆国的两大宗师，只要他们联手出击，东夷城和北齐谁也挡不住。尽管这是一个很大胆的设想，可这并不是没有可能。唯一能够让范闲稍微安心的是北齐小皇帝的态度，他在第一时间选择支持了范闲，第一时间宣布北齐与东夷城进入敌对状态，完美配合了范闲的剧本。这样一来，多多少少会给庆帝一些假象，让他误以为北齐和东夷城真的进入敌对状态。而庆帝本就生性多疑，这种假象看上去越是真实，庆帝心中越是怀疑，也就越不会着急出兵，这也就彻底形成了三国对峙的局面，达到了范闲这个局想要达到的最终形态。我知道我这样做是自私了些，但除此之外我也实在找不到更好的办法。我真心向你道歉，这个计划我本该跟你一一说明的。范闲想要达到的效果已经达到了，所以此刻他也能够坦然面对自己的私心。他这样做的确很自私，因为他不想这个计划出现任何错漏。无论是宁武儿还是海棠朵朵，范闲都希望他们能本色出演。宁武儿本色出演对范闲的报仇，而海棠朵朵本色出演对苦荷的担心。如此一来，整个计划看上去水到渠成，天衣无缝，无论谁都不可能看出这是一个破绽。可海棠朵朵并未应声，她的脸上仍旧一如既往的冰霜。我知道你有很多疑问，先说说这个计划的后半段吧。范闲虽然自私，但他却也能感受到海棠朵朵的矛盾和纠结，于是选择从头到尾与海棠朵朵解释。这个计划的前半段在东夷城的青楼中，范闲已经与他解释过，所以现在要解释的只是后半段。宁武儿找我复仇，海边大战我负伤后被你带走，宁武儿成为你的人质，我无法动弹，所以天下人都以为是因为你对我有情，才导致你挟持宁武儿返回北齐。如此一来，我们之间的事儿便算是彻底公开了。精彩剧情咱们下集再讲。